上学时间，校门口老师和员警神经紧绷，大家表情严肃，因为前一天下午放学时，有女驾驶失控，开车撞毁校门口交通锥，吓坏不少师生。在放学时间，好，那一台自小客车先冲破我们前方那个导护的挡杆，好，冲断掉之后，然后再前行到这一户民宅的时候，就自撞民宅的这一个门口，然后停下来。回想到事发当下，仍然心有余悸，因为不止校门口遭到波及，一旁店家置物柜倒下，物品散落一地，连门口也被撞凹一个洞。啊，就是洞那个鸡啊，可能煎落啊，那个垃圾袋鸡啊，怎这个这个在里面啊，规还怎个前进啊，规鸡啊倒落安尼。重回事发现场，还留下车壳碎片，地面上还有酒瓶被压扁。23号陈姓女子跟丈夫在家里发生口角，随后气得开车外出，疑似吸食毒品，加上开车技术不熟练，沿途横冲直撞，经过基隆一间国小时，又撞击路旁民宅石阶，还撞到校门口交通锥，幸好当时没人受伤。陈姓犯嫌是本分局列管的毒品人口，今天下午在与他先生争吵，情绪不佳，加上私用毒品后驾车外出，不慎擦撞到学校的交通锥，本分局在获报派员前往，迅速将该名犯嫌逮捕，全案依毒品及公共危险移送侦办。案发后，警察局相当重视，加强校园上下课学童安全，希望避免类似事件再发生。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。